从200米深的地底抽出的盐湖卤水是如何提炼成能够储存电能的稀有锂金属，又是如何被制作成汽车充电电池的。首先将抽取出来的卤水流进这个池子，这是一个16平方公里的大型蒸发池，然后通过炙热的太阳光来蒸发水分，使卤水里的盐形成结晶，让锂留在浓度更高的溶液里。18到24个月之后，蒸发池中锂的浓度会提高60倍，此时检测员会测量池水的酸碱度以及导电性，当检测数值达到要求后，就要把锂从卤水中分离出来，通过一根长管道将卤水溶液抽到5公里外的处理厂进行过滤加热之后，让长途跋涉的卤水稳定下来。而这些由铝管和铝桶构成的设备会从卤水里萃取出所有的锂，在这个巨大的搅拌反应器里，卤水和结晶钠混合产生一种叫做碳酸锂的固态化合物。在输送带的底部有一台真空抽气机，它会让锂粉末完全吸附在上面，接着粉末通过这台巨大的滚筒干燥机去除剩余的水分，最后得到的这种乳白色锂粉末就可以用来制作汽车充电电池了。要把锂粉末做成电池，就必须设法让它待在带有负电的物质旁边。首先把锂粉末和一种溶剂混合，调制成像墨汁一样的浓稠液体，然后将它倒进一部类似于印刷机的大型机器里。这台机器用的不是纸，而是用的薄铝板，机器会在铝板表面涂上薄薄的一层锂墨汁，这些铝板越薄，电池缠绕的层数就越多，这样电力也就会更强。接着要用巨大的碾压机将铝板碾压到比头发丝还薄，再用缠绕机把超薄的铝片和带负电的铜包在一起，这样就制造出了超级轻盈且电力强劲的电池。当每个成品电池充满电力的时候，里面的离子会来回流动，产生 3.8 伏特的能量。如果把84个这样的电池组合在一起，就能提供足够的能量来驱动这辆大型 SUV 汽车了。以上就是本期内容，下期还想看什么的制造过程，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